创建两个图形，将它们选取，使用混合工具，分别在这两个图形上单击，创建混合，双击混合工具，调整混合选项，使用直接选择工具，移动图形的位置，可以改变混合的效果，还可以对图形进行大小的调整，调整颜色，释放混合，扩展混合，使混合对象成为单独的图形。